娘，今天咱们吃猪肉丸子大烩菜啊，开不开心？大家好，我是小北京，日行一善，大伙帮我点点赞。今天呢，咱们来到的是绥靖县光王村。大娘，今天咱们吃猪肉丸子大烩菜啊，开不开心？开心，谢谢您。没事儿，免费给你们做的啊，尝尝，大伙问。来，大娘，在这里成家，我家那人来不了。来，大娘。我这第一份呢，排多远呀？来，大娘，你俩呀，搁俩盆啊。来，大爷，你端着。给点那么少。大娘，咱们先可大伙都匀住啊！这你够吃，你老两口2盆饭还不够吃，是不是？行，那你能端了吗，大娘？老头啊，那我直接给你再盛点啊，够你老两口吃。来，大娘，谢谢啊。没事，不客气，大娘。那慢点，等会儿你们谁帮大娘端端？我也得上场。拎这个来，大爷。很好的，后来后边多啊！我跟你说，等会儿后面剩的全给后面盛了。你这前面我得前面我得抻油打，怕不给怕多我啊。再来点。你这么年轻，这啥都没你那味儿。哎，真没我份儿。哥哥，我没有啊，喝口酒。谢谢啊。不客气。俩。搁哪儿呢，大爷？来，谢谢。没事，不客气。来，谢谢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后面盛多呀。来，大爷。妈呀，够全家吃了啊！来，大娘。哎，谢谢。没事，不客气。够吃。还有老鸭子，没看鸭子，你看鸭。好，这样有鸭。好，有鸭，来。这老鸭好香面炒的。大娘咋这么点盆呢？我没啥大的。够吃吗？不够吃，等会儿你回来再快点，大娘啊！给你啊。大娘不够吃，等会儿回来再快点啊！你吃吧，来。还有叫他后边这个猪棍儿的。好。要他搁这站着，行也不得劲儿。行，我说岁数大的往前来。往回走吧。你别来。你往回走吧，往回走。对，给他帮你端，大娘啊，慢点啊。谢谢啊。没事，不客气。来，两手端，拎着这大吧。哎，大爷，两手端。哎，中了。好。哎呦。没事，不
客气。哎，没事儿。慢点啊。行，要啥都行，你说算。谢谢。没事。你都吃没了，给我留点。有。我这顿干的。好。哎，这还能给吗？给。大娘。多不吃？不过再来点也中。来一个馒头来也来。好嘞，别烫手啊。没事，不客气。没事。来。两手多，2手多。没事，不客气。来，大娘。还有没有人了？俺家那人不能他妈的使用。好，你俩匀匀啊。行，再给他多点。满满的一大锅猪肉馒头大烩菜，咱给老人分完了啊，老人们都非常的开心。好吧，今天就到这了，我这小北京，等着下一集。